紧致的脸肉，筋道的羊肚，绵密的羊肝，以及软嫩的面肺，汇成一碗碗羊杂，开启了羊内脏的盛大聚会。这是羊羊燃烧自己给你带来的冬日暖阳。第一次吃这个东西，在这样一碗纷繁的羊杂中，有几位中坚力量，多吃点面肺怎么着，来点多来点面肺就行了。好嘞好嘞，让见多识广的大哥念念不忘。面肺是香的，一帅我真是一帅特色。也让不远万里前来的小姐姐眼前发光。好吃，还有一个大份。